悬崖峭壁上的洞穴里藏有灵丹妙药，当地老人深信不疑。俺们曾经进去过没得？我们当地人一般都走几圈，哪敢进去？哎，有点怕哈。哎，有点怕。哦，那就说那个箱子，就说至今还在里头，咱们说的箱子。至今还在里头。哦哦，有灵丹妙药。哎，这是位于湖北长阳的一处神秘洞穴，人称象王洞。洞道内部结构全球罕见，有俗语道：临近阳王宫，不如象王洞。洞到800米处更有10级大风咆哮，至今无人穿越风口。那么内部是否会有老人说的种种奇遇？我们决定深入其中，全程拍摄记录象王洞的真实影像资料。那我们这时候就进去看看里头究竟有没有那个那儿说的灵丹妙药哈。好，这尽量要小心的。小心啊！那放心，我们是专业的，不要紧。好，现在大家就跟着我的镜头，我们去往这个悬崖象王洞里面去一探究竟，看看里面究竟有没有这位大叔说的这个灵丹妙药和那个古红色箱子啊。在这个野外走，一定要注意蛇虫鼠蚁啊！这里有一窝野生的毒活，看到没？好粗壮啊！毒活也是一味中药啊！哇塞，这个象王洞门口的这个山林里，遍地都是宝物。我们继续前进。经过1个多小时的努力啊，终于是抵达了这个岩壁下方。这个神奇的象王洞洞口呢，就在我手指的方向。在无人机里面看到的洞口，就是我手指的这个方向的这个缝。咱们继续前进。这里走起来还是非常安全的。在这里能够感觉到有非常大的凉风啊！对，凉风。哇，好凉快啊！你们快来，好凉快哦！凉风习习。哇，这里还有一个栅栏，看到没？一个木桥，但是这个木桥不要踩它，这个不太结实。小心啊！泡泡饭，泡泡饭，我有点腿软。这个非常的安全啊！哇，大家看，这个象王洞就在我的眼前，我们马上就可以进入一探究竟了。大家期不期待？大家看。在这个位置有古城墙，哇塞，这个上面应该有一个瞭望台，我们待会儿爬上去看一下。走，咱们继续前进。我们现在过去看一下那边是什么样的环境。哇，这个石墙已经破败不堪了，看起来好像是坍塌了。哇，这个还有三合土，将这个石墙搞得有缝。这上面有很多地骨牛的窝窝。这还有五灵脂，也就是那个耗鼠的粪便，看到没？这个上面非常新鲜的五灵脂，哇塞！在那个上面还有一个木头，上下都是绝壁，不知道这个木头是怎么搞上去的。哇，我们去这个平台看一下。哇塞，这风景太好了吧！但是这个非常的宽敞啊，有4米多宽，而走起来是非常的安全。这里还有一个对窝，看到没？哇塞！嚯，看到了我们停车的那个位置，就在那里啊！一览众山小啊，太漂亮了！你快来，这里看。还好吧，不是很高。看完了这美丽的观景台了，这时候我们就正式出发，象王洞的深处
看一下老人说的那个灵丹妙药究竟在哪里。好，直接往洞道深处前进，话不多说啊。大家看，在这里呢，发现了有这样一个类似于水池的建筑，但是现在已经倒塌了一半去了哈。我们再看这个里面，它是有方方正正的这种小隔断，不知道这里面是建筑过什么样的东西呢？这里有一个木盒子，这个木盒子上面有很多镶嵌。我们再看这里面这个黑漆漆的洞口了，就是象王洞的主洞口。我们直接往洞道深处前进。这是一个典型的喀斯特溶洞页岩层洞穴，洞壁的两边像书页一样这样垒起起来了。再看这边有一个石头垒起来的台子，哇，这个里面的洞体结构相对来说是比较稳定的啊。大家可以看到这上面有被水侵蚀过的痕迹。前面有什么发现啊？有一架木梯，哇，哦， 2层，这下面这个洞道嘞？这边洞道走不通了。盲洞道。哦，下面是个盲洞，那就说，这个上面应该是有洞道的哈。对，里面听到很大的风声。那我们上去一探究竟吧。你们先上。上。块头小的先上。风是从上面吹出来了吗？好大的风声啊！那边有可能会有很大的洞道，所以我要用手扶住，免得那个梯子被我摔垮了。应该老人说的这个神奇的这个灵丹妙药就在这个里面，咱们深入一下。哇，好大的风啊，这里！这是往外面吹的。走，咱们继续前进。哇，看这个洞道好狭窄啊！风就是从这里吹出来的，这个后面一定有非常大的洞道。哇塞！大家看那个头发，哇，要把它吹得飘起来了，能不能？能！快来快来，这边发现了一个风洞。来了，典型的一个狭管效应啊，这就是狭管效应，就是一个大洞道在连接外面的这个小洞道的时候，如果出现了一个狭管，就会形成类似于空调的那种效果，极有可能过了这个这个小风洞呢，后面就是非常大的空间，有一个巨大的空间，肯定有，因为这是典型的一个狭管效应。哇，好大的风啊！天哪，我们正面硬刚吧。来，谁先打头阵？我来吧。好，现在由我们的向阳队长啊，为我们做开路先锋。哇塞！哇呀，好多的土都直接吹出来了。我要一边前进，飞沙走石啊，真的是一点都没说错。这边把装备拖过来。哇！哇塞！大家看它那个风啊，大的风啊！哇塞！这个不开玩笑，真的是特别大的风。手都吹得痛，现在骨头都痛那种感觉啊！刚好够你一个人宽哈。刚刚好。哇，没有一点点多余。这边空间大不大？这边空间特别大，非常大。我勒个去！这么大的空间啊！哇塞，走，咱们马上进入一探究竟啊！
哇，大家看，这边好大的空间呐、我们刚刚就是从这个小缝缝里面出来的。哇塞，好像左右都有洞道。这边呢是盲洞。阿志打量整个洞腔。哇，大家看，多大的洞腔啊！现在呢，我们就正式的步入了这个象王洞的深处，看一下前面是什么样的光景。这里面好像没有什么人类涉足的痕迹，整体是非常原始的一个状态。咱们继续深入。哇，这里出现了断崖吗？这里有个断崖，看到没？好像是一个竖井，但是好像是不高啊，不深啊。那我们不深，准备下到这个断崖深处，看一下下面是什么样的环境。哇，对面好像有那个石头垒砌的这个宝坎。哇，这里面温度真的很低啊，看这个手上冒热气。开始不深，没到底哈，差一点点，继续放深。下降都是穿戴了专业装备的啊，大家一定不要模仿。大致那个位置就是这个断崖的底部，这下去不高啊，但是也要注意安全。断崖下来了之后呢，就继续前进。这个前面呢，它是一个斜坡往上去的，是一个上行的通道。哇，从这里能够看到那个里面有一些向下生长的钟乳石，非常的好看。这里是一步台阶往下的，走，咱们继续前进。下来之后呢，阿志在前面大叫：“前面发现了什么？”说前面像个隧道。时光隧道，哇，这个洞道非常的平坦，感觉里面可以跑小汽车。哇，看这完全没有被破坏过的钟乳石，然后经过这个钟乳石的洞腔，非常的好看。变得比较狭窄。然后这个咱们继续前进。这上面有很多鹅管哈。哇，洞道在这里又变得比较狭窄了啊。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洞道两边呢都是布满了形形色色的钟乳石，但是目前来说还是没有看到老人说的那个灵丹妙药和那个箱子啊。我们继续往洞道深处前进，看一下里面究竟是什么样的环境。听外面的老人说，这个洞里面是象王天子在里面一些。咱们继续前进。哇，这个洞腔真大呀！哇，这上去的高度可能有接近50米啊，不止啊！上面看的是黑漆漆一片，根本看不到洞顶，太震撼了。这个可能在雨季的时候会有一道瀑布冲下来，这个仿佛就是干枯的河道啊，里面没有人为的痕迹，而且这下面有断的这种钟乳石，这个看起来像天珠一样啊。咱们继续前进。哇，看这个洞道变得非常的平整，但是这个走到中间呢，它是被水洗刷出来了一个小河沟。哇，这有很多这个漂亮的钟乳石啊，非常的漂亮，看到没有？像年轮一样。这个应该算是纪轮了。1个世纪才生长1毫米的这种钟乳石，这个应该是大水的时候啊，它给震落下来的。这有很多，哇，这个旁边全都是这样的钟乳石，一整片都是。哇，看这个像不像尚方宝剑？哇，非常的霸气啊！哇，哇，这个太霸气了，我都想把它带走，但这个带不走啊，是个负担，很重啊。好了，咱们欣赏一下，这个也是，
哦，这个前面也有这种小轮子，把它立在这里，立在这里啊。我们继续前进。我刚刚从这边过来的，这里听到了很大的回声，队友说话的声音啊，应该有非常大的动枪。咱们上去看一下。我的天呐！嚯！大家看这个，我们现在是在一个竖井的底部，我的强光手电打不亮这个动枪，太大了吧！我们向上看一下。先过来吧，先过来，我们俩打。过来，我们用2个强光手电往天上，来10万流明的光，看能不能打亮这个。好，试一下。我这里3万4。哎，我这4万5、4万1。来试一下。哇！哇！亮了吗？还是看不到那个最顶上。看不到顶啊，感觉看不到顶200米高了。最少有200米。这也太高了吧！哇塞！这是一个溶石型的天坑啊。对，一层一层的溶下来的。我们这看这下面有没有那个骨头什么？好，没有动到了啊。这个就是一个竖井的底部。那么这个象王洞呢，到了这里可能就是它的最深处了，因为这个下面大家看已经没有了其他洞道，看到没有？它就是一个竖井的消水坑。哇！历经3个多小时，我们终于是走到了这个象王洞的最深处，在里面并没有发现老人说的这个灵丹妙药啊，以及这个红色的大箱子都没有发现，这有可能就是当地的老人没有进到这个洞里面来啊，凭空想象出来的一个场景啊，用来唬这个外地人的啊。等我老了，我们到时候也来编一些传奇故事，让那些喜欢探险的人到处去找啊。在这里呢，发现了一个高达200多米的竖井，这是一个典型的溶石型的竖井。我们现在非常有幸的站在了这个几百万年形成的竖井底部。好了，那本期视频呢，到这里也就结束了。关注我，带你体验更多不一样的探险之旅，带你看更多美丽的洞穴。好了，拜拜，我们下期视频再见。100米天坑的深处藏有妖怪，你敢相信吗？这是位于大山里的一处消水深坑。根据当地老人叙述，天坑几十年来吞噬牛羊无数，当地牧场因此荒芜。猜测这是坑里妖怪作祟。那么事实真的如此吗？我们决定利用专业装备下入其中，实拍天坑内部景象，一窥端倪。这个天坑呢，几十年来从未有人下去过啊。据说常常有牛羊失踪啊，现在这个田地呢都荒芜了，没有人再敢把这个牛和羊啊放到这个牧场里面来。今天呢也是帮当地人老乡呢解开这个谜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前面大片的荒废的牧场，真的非常的可惜啊。天坑呢就在这个悬崖的底部，然后我们现在呢是走到这个水沟里面去。现在我来开路，这个就是石菖蒲啊，菖蒲。上次在阎王沟有很多人说找到那个蓝草是菖蒲，实际上并不是的，这个才是菖蒲。哇，感觉这里就要开始布神了，因为这个下面有一个断崖，在那里做了一个起始锚点呢，做了一个自然锚点，然后在这里呢就要做保护站了，在这个断崖，我准备在这个位置做一个保护站，然后我们的后援呢在这里等我，我先开线。现在我做好了保护，给大家一个安全拍摄。这个下面就是垂直下降了。我现在到那个前面去看一下，找了一个石头，我们往下丢一下，听一下声音。哇，非常的深啊！继续开线布神，看一下这个下面究竟是不是有妖怪啊？在这里做一个保护站，然后我的队友在上面等我。好了，开搞。在降到这里之后呢，我们可以看到天坑的底部了。
可以看到在那边呢，那个水帘的后面有一个黑漆漆的大洞，目前还不知道那个洞的深度啊。我们现在在这里还要做一个点，然后就可以一层大概20多米就可以下降到天坑的底部了。走，咱们继续开搞。大家一定不要模仿啊，我们是穿戴了专业装备，专业的 SRT 技术。好了，继续下降。看这个岩壁上，真是野生药材的天堂啊！在我面前呢，这个就是石菖蒲，然后在这边呢，又发现了有这个虎耳草，这个就是虎耳草，我们把它弄到这里啊。然后那个还有3变莲，有很多名贵的药材。然后再看我对面，就是一面绝壁，哇，通天绝壁，很高很高，好漂亮啊！现在下降的是户外向阳，我现在已经成功的下降到了这个天坑的底部，可以看到在我身旁呢，就全是这些乱石，而且有一些骨头啊这些东西。从我对面呢，就是一个黑洞，然后有4、5道这个非常漂亮的水帘从上面倾泻而下，而且我左手边呢，这个石壁是被洗刷的非常的光滑，这下面的水呢也是非常的干净，然后一点那个生活垃圾都看不到。哎呀，刚说看不到，这里又发现了一个矿泉水瓶啊，而且这里有衣物这些。这里就是这个天坑底部的模样。我们待会儿等队友下来了，我们就深入这个洞道，看一下里面究竟是什么样的环境。在这个下面发现了雷管，这有很多这个电雷管，这应该是附近的村民丢下来的，很多电雷管。哇塞，这应该有几10个，缠成了一卷，这个已经失效了，我们就把它丢在这里。这里能看到外面在下大雨啊，我们先看一下，如果是干洞道的话，我们就继续前进；如果是湿洞道的话，我们就放弃今天的探索，今天作为初探啊。哇，这就是个小水坑，这里要涉水了啊，要从水里面看一下前面是什么样的情况。哇，这里好大的雨啊！天哪，我现在已经过来了。哦，我先去看一下，你们在这等我。我看一下。哇，这里有一个暗河汇聚过来了。大家看，这个前面呢有很大2根阴沉木，快来！这里发现了2大根阴沉木，看到没？好大2根阴沉木，然后洞道就结束了，看到没？在哪啊？就在这个下面，这是一个小水洞，洞道结束了。结束了，洞道结束了，在下面发现了2根大阴沉木。哇！大家看，这个上面就是一个负角度的岩屋啊。因为当地的村民不知道这里面是什么情况，就觉得这里面非常的恐怖。实际上这里面就是一个地下暗河，消失的地方。有可能那边有那种小洞洞，水就是从那里消失的。因为这个水面并不深啊，可能也就1米多深。然后有2根巨大的阴沉木呢，是插到这个深潭里面的。这个洞道就到这里结束了，刚下天坑就结束了。看了个寂寞，看了个寂寞。他们说这里面有妖怪，有什么的，我觉得鱼都没看到有妖怪，这完全不可能哈。但是这个大家看这个石头上面的颜色啊，看着有一丝诡异。现在咱们就决定原路返回了，因为这个下面没有洞道了，没有探索的必要了。接下来我就为大家演示下到这种竖井底部是如何上去的。看完了这个竖井啊，我们就这时候就准备上升了。现在上升的是户外阿志，我们可以看到，它是手伸配合脚踏带，然后再配合胸伸啊，这样推拉做，推拉做啊，是推做，然后就上去了啊。我们所有上升的方式呢都是这样。然后先把这个手伸呢，给它锁到上面，然后呢再把这根绳子呢拴到我们的胸身上面，就是推我们的手伸，推拉做，如此反复啊就上来了，非常的轻松。
现在我们就接近了这个保护站，这时候呢，要拿出我们的牛尾，给挂到上面，非常的安全啊。这时候呢，咱们就从这个妖怪树井里面非常安全的出来了。大家也看到了，这个下面并不大，然后里面也没有发现老年人说的什么妖怪啊这个，但是这个坑边呢非常的湿滑啊，有可能当时的这个牛羊呢是走到这个坑边吃草啊，而且植被非常茂盛，一不小心失足了就摔到里面去了，由此呢就诞生了这个妖怪呀吃牛羊的这样一个奇怪的说法。好了，那本期视频呢到这里也就结束了。关注我，带你看更多美丽的风景，带你体验更多不一样的探险之旅。拜拜。深山峡谷，悬崖峭壁，惊现神秘石墙，地处绝壁半空。当地大叔直言，这处神迹已存在100年之久。石墙内部白骨森森，是当年土匪居所。上世纪80年代，有人在洞口下方河道捡到3尺余长的骨骸。那么这处寨子是否还有土匪遗迹？我们在征得当地山主允许之后，决定采用专业盯拍技术实拍内部影像资料。兄弟们，大家好！这个神秘的洞穴呢，就在我手指的这片岩壁之上啊。现在我们的位置是湖北鹤峰象家山峡谷。究竟这个洞中有没有老人说的那个白骨森森，而且有这么长的骨头呢？我们这时候啊，就采用专业技术盯拍上去，看看里面究竟还藏着些什么遗迹，看看老人说的那个传说是否属实啊。好了，我们现在马上开搞。我们一行3人已经来到了这个岩壁之下，这是一条野兽走过的小道。走到前面那个小洞的洞口了，就可以斜着盯拍了。做好了保护啊，由我们的开路先锋向阳先上去做第一个自然锚点。有很多人说这个盯拍破坏山体，实际上并不是的，我们这次用的环保点都会拆除的，并且我们的探索呢是经过了当地的山主同意的啊，大家一定不要模仿。现在准备从这里直接硬刚上去啊。非常的辛苦啊，因为这个岩壁上面很多青苔，如果是踩到这个青苔上面就会非常的滑。但是我现在做好了保护，给大家一个安全拍摄，大家一定不要模仿啊。费了1个多小时，我们现在终于离下面的河沟是越来越远了，这里已经上来了40多米。到了一个可以踩脚的地方休息一下，实在是太累了。给大家看一下，这上面还有这么高。然后我下面呢就是有10米高的悬崖，但是我现在是挂在这个保护站上面了，非常非常的安全，大家一定不要模仿。这个悬崖石墙寨就在我的上方，现在离寨口已经不会超过20米了。哎呀，好累啊！继续开干吧。爬到这里的时候，在这个旁边看到了一个刚才用无人机都没看到的小洞洞，看到没有？里面黑漆漆的。然后这个城墙寨子了就在上面，我决定从这里进去看一下里面是什么情况。这个线已经布到了这个半腰的这个小洞口，从这里有很大的风吹出来。我们看一下，这洞好像是转完了啊！哇哇哇，上面有光，看到没？上面有光，哇塞，那上面应该有很大一个空间。我估计那个石墙就在这个上面，这个能通到那个石墙里面去。走，咱们沿着这里往上爬。我的去，看一下，哇，真的是，看到没？这是城墙的这个墙角，哇，从这里看上去是非常陡的一个坡啊。这跟我们以往探过的一些那个悬崖匪寨不一样，这个城墙里面是回填搞平了的，但是这里面呢，它留了一个地道。走，咱们继续前进。刚是从这里爬上来的，人在洞道深处，向阳已经上去了。什么东西啊？不知道什么东西，有什么？里面有动物的叫声，有动物的叫声，对，会不会是鸟？应该不会。我们看一下，这里有一个什么巢，这个应该是紫啸东的巢，有可能是被老鹰给它抓下来了。我们看一下，哇塞，这洞道面积还可以啊，这面积差不多有150来个平方。这边有一个瞭望塔，这就是一个典型的土匪寨子。那边不知道会不会有洞道，过去看一下。这里明显是有一个洞道的，向阳在里面听到了动物的叫声。走，咱们过去看一下。五灵子，哇，这里说不定就有那个红白五鼠啊！哇，我的天哪！向阳，你快来！
好深啊，洞道啊！好深啊，洞道！看到没？这全是5灵纸。哇，看这个悬崖边边上是更多了，看到没？我现在做了保护啊，大家一定不要模仿。看到没？这里好多5灵纸啊！哇，看我们的车就在那个位置，快过来！我的天哪！好深一个洞道。走，我们去洞道里面看一下，雾蒙蒙一片了。哇塞，看一下，明显感觉到有凉意啊！这是什么？嘿，什么？我刚才听到里面有东西响。会不会有人居住哦？这个里面？不是吧？这怎么可能有人？这有很多这个碎石块啊，这明显是古代被人收拾过的哈。哦，看到没？这跟上面是连起来的。我去看一下。看一下，看一下，转一圈。哇，这可以连到刚刚那个洞道吗？我看一下，上来看一下。哦，对，这是连通的。我上面过来就可以直通这里。对呀、这里面真的是怪石嶙峋啊！看一下，哇塞，看这是一个钟乳石腔，从这里看出去非常的漂亮。这是一个典型的喀斯特溶洞，是由地表水溶湿形成的洞腔。这个应该氧化是一体的，这个土氧化。这个含氨比较重，可能要把它发酵一下。走，咱们继续前进。好，回到了主洞天，继续往洞道深处前进。哇，这个上面有化石，把我吓一跳！我说这是什么？啊？有可能。哇，这里面好多洞道，怪石嶙峋的。但是走到这里呢，好像没有很大的洞道继续深入了。我们必须四处查看一下。哇塞，这个上面不知道是什么情况，走，咱们上去看一下。哇，这是什么？啊？蜘蛛网吗？哦，那个叫幽莲虫。幽莲虫。对啊，是一种洞穴生物。洞穴生物幽莲虫啊。哇，这里就是这个石墙寨子的最深处了。哇塞，这里面这个顶上面没有很多人为遗迹，就是一个被掏空了的洞道，有可能是一个鳌锹基地，也有可能是一个土匪寨子。当地人说的鳌锹的遗迹，我们暂时还没有发现。里面一个小坑都没有。这是里面的化石掉出来了吗？看一下，哦，这个是石灰岩里面含的铁矿石，铁矿石。看那个颜色的啊。啊，那就是铁。哦，对面那个，哇塞，那个钟乳石好看的。哇，大家看，这个好看啊！这像一个小怪兽，像一个，像一条鱼，把里面的土啊和杂质掏空了的，留下了这样一个洞道，有可能就是一个鳌锹基地。哇，真的是太奇妙了。看这个岩壁上面还有这种冒着绿光的石头，不知道这是什么成分，感觉还挺漂亮的，绿莹莹的，这一整片都是。那个老人说的，他遇到了那个白骨累累的这一幕啊，有可能老人说的那个白骨累累的那一幕，现在看不到了，有可能是后来别人把它收拾了一下，收拾走了的。这个地上看着是不是像很大一个铜器？实际上不是的，这就是一个树根。看到没？这是树根啊，树根。这个里面没有看见人类的骸骨了，现在已经看不到了。但是这个洞顶上面的钟乳石呢，在疯狂的生长。洞顶的石灰岩上面有很多褐色的石头，这个极有可能就是铁矿石啊，看到没？很多很多。而且这样望出去非常的震撼，洞顶上面布满了水珠，有可能这个洞里面的空气湿度比较大，所以呢，这个热空气啊，在遇到这个冰冷的岩壁呢，就凝结成了小水珠，形成了这种满天星辰的景象啊，看到没？特别漂亮啊！我们现在继续来到洞口，因为洞口要凉快一点，好热啊！历经5个多小时的专业盯班了，我们所有队员呢都非常安全的将这个悬崖石墙寨子呢全部探明了，在里面并没有发现老人说的那个白骨累累的那一幕，
但是总体来说还是不虚此行啊。石墙寨子呢有地道的情况，今天还是第一次见。一般的这种石墙啊，里面就是回填平了，必须从上面一根绳子锁降下来。这里就不同啊，这里必须从下面往上爬，可能以前是装的有绳梯。这个我分析呢，以前应该是一个鳌霄遗址或者是兵搬迁的一个土匪寨子，在里面呢发现了有非常多的这个武陵纸啊。这时候时间不早了，我们就准备原路返回下山了。那本期视频呢到这里也就结束了，关注我，带你看更多美丽的风景，带你体验更多不一样的探险之旅。好了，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